哇！吃蛋糕。妹妹，你奶奶还没喝完呢，起来喝奶奶。啊？这8点多了，你叫不醒。等下3点多你又要起来啊？啊？起来喝奶奶啦！喝了90，你再喝了60，吧？你再喝了30就睡着了。你不要浪费我的奶奶好吗？妹妹，起来把奶喝掉，好吗？别浪费啦，啊！哎呀，起来啦，妹妹，妹妹，妹妹，起来喝奶奶，喂，起来喝奶奶啦，好吗？喂，睡得打呼噜啊你？啊？起来喝奶奶好吗？天，浪费了脸勺奶粉了。就那样子都睡着了，你再哄也没用啦。那再叫醒了你就可以。天，这边，吸，妹妹。紧张一下。嗯？好睡啊。上半夜打呼噜，下半夜又来吵我啦！不要啦，求求你啦！听，真的是有打呼噜。头枕、大线、人大线、推手，还一紧起来的时候，就有个东西可以抓，它就不会那么怕。